被马后的小青，小青，那意思，他耳朵不要拿上来了，唔闹你啦，小青，骂到他头都大，讲不听，叫都不来，叫吃药不来，他看到我喂那两个小的不来，阿姨姐哈，做错事啊，阿姨姐唔知拎上嚟开系咪啊？阿姨知唔知拎上嚟开系咪啊？闹你啊，识惊我？被骂后的小青，本来耳朵这样的，耳朵被拿上来了。做错事的小孩子，啊，唔闹下你都冇用啊！嗌你嚟食药，嗌都唔嚟，嗌个个粥。